咱应按对这个正常道甲方便道来讲起哈。正常道、方便道，咱前日有甲咱讲过吼，对这个三宝的正信，正信三宝一定要有正信。正信就是讲无怀疑的意思，对三宝无怀疑。那么今内底有甲咱讲过，比如讲，咱今日一定爱深深去体会，什么叫做三宝，啊，什么叫做四圣体，安尼，一定爱彻底了解在。因为众生唯有深信三宝，才会当得到解脱。第二点呢，伫个人要会当得到解脱呢，一定要按照四圣体。哦，那是无对四圣体修起呢，咱当然袂当实质解脱。所以一定爱相信三宝，啊，相信四圣体安尼。哦，安尼较叫做正信，清净信心，啊，无怀疑安尼。那么从发起正信，啊，修学到将来咱有成就。这个成就就是讲解脱的意思，真真正正有解脱，哈、哦，这个有两种的进修方法，两种的进修，第一叫做正常道的修习信心，那么这个正信就是讲声闻法中，比如讲咱今仔日听经闻法，这个叫做声闻法，啊，叫做声闻弟子。咱一定要有出离心，出离心呢，就是讲我将来绝对要解脱安尼。哦，这个问题就是安尼哦。那么既然有想要解脱，对这个世间事都唔通想过执着，那执着会阁吸咧，阁黏条咧，安尼将来要解脱真困难。那么第二呢，就是声闻法，啊，阁再起来叫做大乘法安尼。大乘法是讲行菩提道，所以一定要发菩提心，度众生，同解脱。哦，这个就是讲大乘佛法。所以大乘佛法，亲像《起信论》这个讲的哦，迄、那个信佛、信法，啊个信经。哦，啊个再来呢，就是一定要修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进、禅定。迄、那个机关就是禅定。有这几种五种，啊，开来造成咱白日啊开发智慧安尼，因为有智慧，才会当彻底救度众生。无智慧是无可能救度众生，这点一定要了解，哈、哦。所以即卖阴暗就是对这个发这道，就是讲今仔日咱要修菩提道，啊，要达成发这，发这就是讲智慧开发的意思。这个破戒都有三个阶段，哦，咱应对这个所在讲起安尼。第一个阶段叫做愿菩提心，第二较叫做行菩提心，那么第三呢就是证安尼。那么这个愿，咱头前有讲过信愿，信就是讲相信佛陀，伊本身实实在在是十法界中最伟大的圣人，哈、哦，这个叫做信愿的信。但是愿呢，对什么会讲？我要将来和伊相像，安尼。那么既然我将来要和伊相像，当然人佛陀一直因地，伊还未成佛的进程，伊嘛是发愿，发愿安怎？发愿救度众生。迄、那个菩提心就是有菩萨心，哦。那么咱今仔日信佛陀伊的成就，咱有哪会发愿？发菩提心安尼，那么发菩提心了呢？不是干那空发菩提心哦。第二，一定爱搁在行菩提心，行就是进修的意思。按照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进，安尼来实在修行安尼，这个叫做行菩提心。那么最后呢？因为照这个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进、禅定。他会当证到的这个实质的菩提心，就是智慧开悟的意思。由智慧而开悟，这个叫做证。哦，因为证了后哦，你来行菩提心会较具足圆满。但是无开悟的人要行，譬如讲一定有那爱有正知正见。但是无正知正见的，你讲你要度众生，
但是伫咧耽误众生，安尼袂使即，哈、哦，真正来袂使，一定爱有智慧，有智慧才会当自度，有智慧才会当度众生。所以即个后壁就是正菩提心，所以迄个挂号内底叫做智。那么头前两项，即、這个就是世俗的菩提心。世俗菩提心是安怎讲？我家己心发愿。啊、我来进修，那么迄个正就是一种特色啊，迄、那个叫做圣意菩提心安尼，迄、那个是最特色的，吼、哦，因为开悟后，来度众生，较会当具足圆满，所以进来都有较去讲一句安尼讲，譬如讲迄个菩提心是安怎叫做菩提心，迄、那个就是离言作相啊。头前迄个行菩提心是有话讲的，比如讲我今日说法度众生，安尼来甲讲。迄、那个用语言讲，但是迄个正都唔是用语言讲的啊。迄、那个叫做理想，就是实际的开悟。迄、那个叫做理想啊、哦。那么这个叫做啥呢？圣意菩提心，所以迄个圣意的空理嘛，安怎样吼？圣意就是讲空理的意思啊，这点爱了解哈。那么譬如讲这个，讲到这个菩提心，啊、哦，这个就是啥？为着要慈悲所成就。迄、那个性，即、這个咱去讲的即个菩提心哦，一定爱用慈悲心。迄、那个菩提心就是成就，一定爱慈悲心来成就。唔是讲我今日嘴讲讲安尼就好，唔是安尼。嘴讲讲的呢，有哪袂当成就啊？所以发愿了后，就是一定爱有慈悲心。那么慈悲心呢，就爱行菩提心，就是实际来去救度众生安尼意思。因为这个慈，就是啥物事呢？就是众生同乐，那么悲呢，就是把众生苦。比如众生为什么会受六道轮回艰苦？这个就是因为伊无名利造业。那么众生既然造业，伊当然受到因果的报应，伊一定会自这个个六道苦报来得令。所以咱要怎样拔苦，当然要说法给伊听，啊，教伊安怎忏悔，教伊安怎修改。但是忏悔迄个旧业会消。那么那修改较袂做新业，安尼来个教呢，伊将来就会离苦得乐，免受着六道轮回痛苦，安尼叫做慈悲所成，听话。那么这个就是一定爱行菩提心，说法度众生，安尼，啊、哦。那么这个初学大乘的信愿，比如讲咱即马开始要来学的这个大乘菩萨道，的这个愿心，哦，我将来要成佛，安尼甲讲呢？这个是大约是用这个愿的菩提心讲的，但是这个愿菩提心一旦跟发愿落哦，注意发愿了，比如讲我今仔日一定将来有那要成佛安尼，将来一定要成佛，用这个愿，愿将来证无上菩提，哈、哦，那么这个就要安怎样呢？就一定要上求佛道，安怎样不？你、就是、讲我愿发下就好去，除了上求佛道以外呢，就爱去下化众生哦。比如我今仔日唔得，知影佛道的因，佛道的这个因地，阿未成佛的进程哦，伊安怎样修？这个叫做因地。佛道伊的当初嘛是上求佛道，阿个下化众生也因地啦哈。我那愿在上求佛道，哈、哦，啊，第二就是下化众生，比如讲吼，即、哦这个我去甲咱讲一个当顶的意义，按即个出家人，阮有一个法号哈、哦，法号，比如讲我的法号叫做上教。这叫做上上下降安尼，啊听有吼？上上就是上求佛道，啊下化众生安尼才是真正的，经过着这个个菩萨断过，发菩提心哦，佛道是爱咱安尼做较如法，吼安尼知影吼？所以这是上上，可以使讲上，我家己想的啦吼，上上就对，常常安尼。
安尼应该唔是安尼讲啦，但是我安尼个读开改成儿孙，常常下诏，安怎样吼？吼、哦，啊，想要常常下诏呢？我那是常求佛道嘛，下诏众生呐、啊，安听吼？吼、哦，我甲你读书甲好，这个名拄啊好，我爱用的嘛吼、哦。我无安尼用，伊阁未使是，安了解吼、哦？一定有经过三大大大概过的人哦。一定爱相求佛道，啊，甲下化众生，安尼才会当落信，即个个菩提的愿力哈，信愿，哦，为什么爱安尼？哦，为什么呢？因为问题是出在安尼，不忍性教衰，啊，不忍众生苦，因为要慈悲不苦嘛，啊，听好无？慈悲不苦，无安尼未使进。所以呢，初学者对于佛，还是讲对于菩萨的无边功德，佛有无边功德，啊，菩萨摩诃萨嘛无边的功德啊，哦，啊，一切众生的无边苦逼嘛，因这个佛的功德，无边功德，就是要度众生离苦得乐，安尼了解哦，所以一定要有这句话，这两句话一定要清楚。就是不忍性教衰，这个在成佛之道里面大乘不强法都说过、哦、啊跟不忍众生苦，求这两点的这个因缘啊，求这两点因缘，譬如说现在佛法嘛，咱如来正教已经衰微了，啊，一旦到衰微，一定要有一些人出来挽化对方，不能够再让这个正教继续在衰微了。那么第二点呢，这个咱这娑婆世界众生哦，实在是可以说非常苦，因为咱这个世界有六道轮回，你知道吗？哦，有六道轮回啊，啊，所以众生给受苦，一定爱给伊度安尼，会给真好爱安尼哦。所以我嘛希望，因为佛都是希望，这个佛弟子拢懂发菩提心嘛。啊，所以我就根据佛陀的这种因地，伊修行就是广度无量众生。那么我嘛希望诸位听咱佛陀给甲咱教，啊，咱佛陀的这个愿心，就爱咱安尼，啊，咱有那教安尼。哦，会记着哈，按那教安尼，所以这内底呢，才会当建立无边的功德。所以呢，一定爱安尼佛法，因为只有佛法咯，才会当济世哦。安知影无？那其他的这个宗教虽然对众生有一个善的一种教育，但是未当解脱。安尼了解无？真正未当解脱。因为那个善是对社会有益，这是无唔对。但是有老善是袂当促成着咱的心地净化，啊，互咱的实实在在落实未来解脱。那个善法是袂当。所以呢，真真正正佛法靠这些真实利益。那么发菩提心的功德哦，要安怎样开始？譬如我即卖要发菩提心，咱注意，啊，那个菩提心要落实。啊！你要安怎样？就是应该多多听闻，啊，多多思维。譬如讲，一定爱研究经典，啊，多听人去讲经安尼。哦，啊，现在人要去讲经，一定爱了解，爱思维。啊，佛法是什么？听起来一定袂使戆戆啊听，安尼唔对，戆戆啊听，那唔捌解者。一定爱好好去思维，我将来安怎样做较正确？哦，啊，我要根据什么来度众生安尼？啊，我要发什么心？哦，那么这个呢，就是安怎样开爱多闻呢？因为这个就是大乘信愿，开会当鞭策家己，可能发起来了呢，会当固定稳住。哦，安知影无？安尼较袂搁再退去。无有个人呢，惊一寡艰苦，啊，就搁退去去，安尼袂使者，一定爱了解这点。所以安尼呢，策划起来较有力量。力量这个力量，它会当持久性，不是今生持久性了。
佮未来吼、哦、无量世嘛爱度众生，无量世就是度度到咱将来成佛安尼。安怎样吼、哦？一定爱安尼，所以这力量爱真大。所以这个就是大乘信愿的悲法，吼、哦、应受菩萨戒。应该先去受菩萨戒，但是爱注意哈，菩萨戒不是受一个名尔哈，菩萨戒不是受一个名尔。诶，其实呐，比如讲咱来受菩萨戒安尼，但是起码呢，我知影神这地区遮有受修的吼，都无去进行啊。安了解吼，我哪知影？啊，菩萨戒因为伊无了解菩萨戒安怎，因为这个菩萨戒是在家出家拢爱先建立这个菩提心的这个前因呐、啊，因地因哈。受菩萨戒了，迄、那个六道戒甲二十八天戒，这个在家上爱注意哦。不是讲我今日来修就好去，不是安尼啊，一定爱按照迄个逻辑修。啊，这个在家菩萨戒，伊是无讲爱说法，听好无？迄、那个在家菩萨戒无讲爱说，但是出家菩萨戒就有啊。在家菩萨戒是安怎样？因为伊迄内底有讲的，含即句道德听闻，伊讲四十里内，那有人去讲经，一定爱去听嘛，是不是有即句话？对吼、哦，所以今来点我讲，应受菩萨戒，这个就是愿的菩提心啦。吼、哦，受菩萨戒，他愿将来成佛安尼，啊，一定爱受菩萨道，安尼才会当储存上的这个发心的经济嘛。所以咱之前有甲咱讲明法莲吼，经有讲一句话嘛，讲一句话，讲啥呢？讲佛正将缘起。众生虽然拢有佛性哦，安怎样？咱拢有佛性是无唔对，不过咱将来要成佛，一定爱先培养迄个佛的种子要出来，互伊明朗起来。啊，这个今仔日来听经无错，这个叫做缘，助缘。譬如讲，咱拢唔捌听经的话啦，啊，到即马已经有听过啊，你的人生绝对有改变。啊，你对这个佛陀有深入呢？你学佛修行这条路安怎行？渐渐会明朗化。哦，啊，你若拢讲无听咧，菩萨戒修长来了，有时啊，搁去无当斋咧，有时啊，搁去讲白贼话咧，哦，啊，有时阵搁也毋去听经咧。原在含凡夫俗子拢讲烧香，安尼你修菩萨戒都无意义啊！安尼有修等于无修，所以一定爱多闻这个佛经。要成就佛的境界哦，一定要将这个助缘要培养，所以这个就是一定要多听经文法，要佛正将缘起哦，一定要家己好好助缘，看修行安怎修，一定要先明理，啊，明理了后要修的修了会健康，啊，若不明理修未健康，一定要知影安尼，所以这个叫做发心境界啊，发菩提心，啊来助缘听经文法。你甲看，即马咱真多地区，才拢有六七个去到台中去听呢。恁敢知影？可能恁唔知影。啊，嘛有人去台北棒球去听呢。为什么因要安呢？就是要特地去了解佛法啦。真的爱作注意吼。所以这个菩提心哦，是菩萨唯一的根本大戒哦。发菩提心，啊修菩提心，这个就是菩萨的最根本的一种。自性的戒，坚持下去，这个叫做戒。坚持照安尼做，未使变化心，心未使变。那变得唔对啊，因为佛陀伊成佛，伊有那爱众生，个个成佛。啊，成佛一定爱发菩提愿，修菩萨行，将来说法度众生安尼。这个是基本条件，那无安尼做未成佛。什么人都得爱照安尼行，啊。所以受戒了哦，这个菩萨戒的大戒，受戒，受戒就是立愿啦，发愿。所以唔够有一个六道戒加二十八天戒嘛。你若有去受戒的人拢知，一定爱佛前发愿。啊，阮是十道戒，啊加四十八天戒，甚至呢，阮菩萨行，阮出家人啊，佫有一个叫做菩萨三珠戒。这个拢有过程，拢一定爱清楚。所以这个个受过菩萨道，无论是在家，无论出家哦，会记着呐，一定爱上戒。
啊，上界就是要注意，看咱当初伫佛前发什么愿的哦，唔通背愿，背愿都唔对，背愿将来一定拢对了。安、啊、听好无？在家出家那背愿吼，拢对了。真正袂使背迄个愿字，但是若要照安尼行，安尼修，照迄个六等界、二十八轻界落去修，还是讲出家人十等界、甲四十八轻界落去修，将来有哪绝对真圆满成佛安尼？啊，若无可能成佛。哦，所以有真是出家人嘛对了啊，这是真正的代志哦。食唔对物件，食不净物，就对了啊。哦，这是真严重的代志哈。所以修戒就入门，啊，甲依戒修学啦，照迄个戒落去修，啊，落去学，安尼甲渐处进修，渐渐，啊，直直进修起来，甲达到啥呢？大乘正信的成就。就是菩萨道的成就安尼，哦，啊，未使背愿咯，真正未使背愿者，那背愿将来才是对了，安了解，所以应该爱注意，恁唔知有去上界无？我是唔知影啦，恁在修菩萨界有去上界无？啊，恁有去注意无？迄、那个界是计讲啥？一定爱注意，哦，千万会记住哈。那么这个叫做啥？咱头摆念者。咱头仔念在啥？头仔念这个，咱甲咱讲出来这个，这个就是头前这条，头前这条什么货？大乘中的这个菩提心安尼。这个第三货就是叫做正常道，安怎吼？佛陀教咱教，予咱照将来会当成佛的正常道安尼，发菩提心的正常道。啊！若假使本身还佫无这个能力呢，讲我要度众生、布施、持戒、忍辱，吼、哦，布施还佫无法度的话啦，安尼要安怎样？较惊一个叫做方便道，吼、哦，下面接着就是要讲方便道。这个、方便道就讲方便修习，予咱对佛法有信心安尼，吼、哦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对信正常菩萨的修学法。我先相信佛法，但是要安怎样实实在在发菩提心修菩萨道呢？我即马先行一个方便道安尼。我本身阿个无法当修着菩提心，我行一个方便道。这个是心观念，靠着用一个方便道，因为初学的人呐、啊，有一种人是心性较软弱，吼、哦，伊这个叫做机心曲弱，心性较软弱。那么要叫伊来发菩提心，一群要去度众生，伊是较无法度，伊做未出来。那么做未出来哦，有那未使只讲无修家己。总共今仔只我无法当度别人，那么我要安怎样度家己生活圆满？这个是结讲安尼，哦。那么这个就是讲持重养心呐、啊。比如我今仔只仰望到这个佛陀，是一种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我有相信，但是呢，我嘛希望佛力甲我加持。不你搞加比，好我会当将来会当照你的方法，啊，照你因地的修行法，我通好修习安尼。比如讲，咱今仔日阿个无法度当做，有个人当时皈依，阿都有个修改，哦，阿有那有经过菩萨道，不过我今仔日行菩萨道做未出来，我无法度安尼要安怎样？哦，所以这里佛陀有一个叫做方便法安尼，哦。那么这个呢，较根据龙树菩萨伊讲的哦，伊伫对讲的，即马要讲的这个哈，就是有一本叫做《十住毗婆沙论》内底讲的安尼。龙树菩萨讲的方便多，这个就是啥？以信愿精进。譬如讲，我今日无法当布施来弘法利生，那么我本身先精进安尼。先精进呢，这个就以精进为门，啊，较入佛法的。那么这个精进呢，就是讲我渐渐精进，啊，较来熬积佛的功德，欢喜来积，来磨积佛陀的，甲阮界一切功德，安尼，这个叫做积功德。啊，积功德了后，将来是先对对去。譬如讲，我今仔日无法度伫娑婆世界度众生，啊，我先来去净土安尼。安、啊、听吼、哦，因为净土要入去是较简单入去，我想来去净土，啊净土和佛菩萨甲我直接教育，
啊，我将来较过来修菩萨道，这个就是一条的圆行道。所以这个圆行道内底人呢，净土有的是叫讲来西方净土，安尼将来较过来这个娑婆世界度众生。那么咱当然咱自己讲无来去倒数罗院，安听吼，来去倒数罗院将来较来度众生，吼、哦。含弥勒菩萨来到人间了，才过来度众生，所以唔靠近原生道士净土中，连开即见诸尊王，五贴原生第一义，世随弥勒演尽中，迄、那个演尽中就是度众生哈，迄、那个就是安尼哦。啊，所以即个就讲往生净土人，才过来度众生，即个圆行道，安尼呢是按照着即个方便，都是讲了较圆满的，就是啥货呢？对一项讲了上圆满，就是这个普贤行愿品内底的十大行愿咯。譬如讲，咱今日如果唔，还无法度通过来娑婆世界度众生，啊，我即马要安怎样来去净土安尼？安尼，这个问题多用普贤行愿品的十大行愿，哦，安尼来修啦，修十大行愿就好。安听吼，啊，佫无法度说了，但是按照十大行愿来去，因为这个就是佛。无上菩提圆满实证哦，那是修普贤十大行愿要去净土，这是真简单的代志。安怎样？十住比菩萨论上简单，吼、哦、啊！那是按照弥勒上经经是搁较简单啦哈，搁较简单。但是有那爱含弥勒菩萨相应哦，会记着这句话记好哈。你今仔日要来去弥勒菩萨的世界，啊！你即马直接心吼，为那爱有大慈的心。听无，咱弥勒菩萨是大慈嘛吼，大慈菩萨一定，阮那大慈心所一定爱持斋等斋哦，会记着哈。任何一个人要去净土的人，一定爱持斋，因为弥勒菩萨过去伊都无食众生肉，啊，伊将来伫这个叫世间莲华三昧哦，伊那有制定一条戒哦，未使食众生肉是咯，你敢知影？哦，所以今日爱和弥勒菩萨相应，所以我请大家较紧等斋就对，安听无？安尼才会当含弥勒菩萨相应。那么这个呢，咱即摆来照这个内容，甲咱讲十大行愿中，比如咱今仔阿个无法度，倘我来说好多众生，那么要安怎样？以前来底是甲咱写第一礼敬诸佛，第二是赞叹如来。那么礼敬诸佛甲赞叹如来，这个就是佛弟子见佛了后应该行的礼仪啦。礼仪，譬如我即摆记得佛来到讲堂，还是出林。出人有佛堂，吼、哦，也是讲咱出去外围见到佛安尼。第一爱礼敬诸佛，第二爱阿乐。那么这个我就甲咱按照普贤十大行愿内底内容，吼、哦，稍微甲咱解释一下安尼。这个礼敬诸佛，礼佛就是咱修行学佛的基本礼仪，安怎样吼？最基本的，但是安怎样拜佛较对？第一五体投地，安怎样吼？那么来的文信啊个合掌这三行，所以这个合掌文信跟五体投地吼，这个是拜佛跟拜菩萨会使尔哈，其他都未使乌白拜哦，你爱注意哦。但是五体投地会使拜爸母，其他未使。对死亡者，咱的朋友什么拢未使。我即马甲咱讲，礼敬诸佛第一合掌是啥物？就是表示我已经皈依得到十号的如来，安听好无？正十号的如来，这句话就是代表我皈依正十号的如来，所以我今仔合掌。问信就是什么话呢？就是我心口意要清净。问信，身口意，心我要不杀生、不得他、不邪淫，嘴无要恶口、奇异妄言两舌，心无要贪嗔痴。怎样吼？啊，所以任何人都未使搁再拜任何啊。有人去讲啊，那么出众的朋友啊是亲戚，要安怎注意？咱用一个最大的念香，啊那无得鞠躬安尼，鞠躬礼啦。安听吼，唔通搁再用别行，唔通照安尼哦。那么这个嘛未使拜神啦哈，听好无？拜神都唔对，因为神唔是正十号的如来嘛。安听吼，未使用安尼拜神，嘛未使用问信咯、哦。但是我看人去神坛拢用安尼，
也不对哈，阿妈袂使去神坛所在穿皮衣、穿海青，迄种不正确。大皮衣、穿海青，迄种不对哦。啊，五体投地，诸位，咱应该这个头壳遐吼，五体就是两个脚头、两个手脚，甲脚头壳遐，应该当初佛陀在世时，这个头壳遐是拜伫佛陀的脚盘里，听好无？他到遐做淡地佛陀脚盘，所以会使用五体投地拜佛。但是即马出家人拜出家人有哪有？即、这个佛法内底是有安尼讲，但是有真侪人无爱互恁拜安尼。所以我有甲恁讲，恁若要拜，我向佛前拜就好啊。吼、哦，有无甲恁讲安尼吼？啊，伫路恁唔通用五体投地，路恁若遇到我，直接合掌就好。安、啊、听吼？现在前几日有人在路边遇到，啊，就要用跪的，哎，不要这样子了哈，不要这样子，用合掌就好啊，哈、哦，啊，师父，弥勒尊佛，安尼就可以了，安听无？安尼我就知道你是我的弟子啊，安怎样哈？嘿，师父弥勒尊佛，安尼，哈、哦，安就好，啊，若要供养，唔免阁跪车啦哈，我无要让恁跪，我阁无到迄个资格，人当初是佛弟子，跪咧拜佛陀。他到遐拄着佛陀脚盘，无唔对，今仔日咱有这个叫五体投地拜经也可以，因为一个去甲你教授教育的师傅，你甲拜是有哪合理？因为即马佛陀无注释，哦啊，唔管咧，阮出家人就不会互恁用五体投地拜安尼，听好无？吼、哦，所以这个礼敬诸佛，就是啥个修行学佛的基本礼仪哦。除了感报佛陀恩德。佛陀，因为咱今五体投地拜佛，就是佛陀对我、对这个众生要救度这个恩惠啦。有那表示讲学佛，譬如咱来拜佛，勤奋精进。那么这个就是咱在时啊、暗时吼，那有时间来这参加做早课、暗课，啊那无你出力啦，有摄修佛堂，一个节早香爱来点。爱来拜，啊，咱家都有一本在家的礼仪哈，恁照安尼来去做，一个就爱用五体投地，唔通讲啊，在时啊，时间都计赶，啊，无啥时间，那清清采采安尼袂使就，照头理路来，安怎样哈？所以一定爱时常礼佛，因为你若有个礼佛咯，你诶过去迄种五慢心，自然会直直自由来去，安尼了解，人自然直直温和。较袂受气，啊，较袂爱学白讲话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即个呢，会修习到即个勤心甲慢心，爱当清净心口与三业安尼，拜佛是一定会当爱安尼。所以我有想过，我后尾阁甲咱提醒一下哈，比如讲咱家己感觉咱有真侪代志不足，智慧袂开，听经听袂落去，啊，即个心不是安尼会乱，安尼要安怎样？你来拜佛，来拜佛，这个心吼会变化，一个时候来拜佛，地位会开。思想家己来拜佛，家己私底下来拜佛，吼、哦，并且呢，你有哪会使求佛菩萨，家己加持，放光加持，让你地位开发起来，安怎样无？吼、哦，安尼自自然然呢，咱有思想去拜佛、拜菩萨，这个因缘会正常，第二正常，吼、哦。做礼佛的时阵咯，会记着啦，唔通用一个魔术，一个外表安尼俩，一定要有迄个敬意才会使进，有迄个敬心敬意，啊心莫乌白乌白想安尼，听好无？心若乌白想，就较无迄个敬意啊。啊，这个心对嘴的中间拢清净，啊莫想念别项代志，专心一心好安静安定落去安尼，这个就是礼敬诸佛。那么第二呢，爱阿乐，爱赞叹如来。赞叹如来呢，因为咱是安怎开始要赞叹？因为这个佛陀的功德真伟大，咱不得不无赞叹，袂使真。吼、哦，所以今仔日咱要安怎有赞叹本师释迦牟尼佛，才敢有带迄个标语出来？有吼、哦，会记真啊。咱入来到佛堂内底吼，你若有拜三遍吼，啊念三遍。听好无？入拜那是礼敬诸佛，你唔着有入拜，一定爱参拜嘛吼。参拜你一定爱念天上天下无如佛，十方世界亦无比，
世间所有五尽见，一切无有如佛者。哦，意思是讲天顶甲地上所有的就对，无一尊比佛陀你较伟大。就是十方世界呢，嘛无比你较伟大安尼，无比佛较伟大。世间所有我拢看过，但是一切呢，无比佛较伟大。要甲赞叹，哈、哦。那么这个法华经，我老哥讲安尼哦，定察心念可所知，大海中水可饮尽，虚空可量，风可歇。无能说尽佛功德，安尼，安定吼。即句话是安怎讲诶？讲定察的心念，譬如讲咱人起心动念有无量，迄、那个无量应该是算未出来。不过阵讲，互你算会出来，安尼来甲讲。咱人诶，我为心不是拢学白去起心动念？伊搁在第二句讲安尼讲，大海诶水，阵讲互你啉会了安尼，但是啉会了未？嘛是啉未了啊，应该是啉未了。伊讲准讲，互你啉会了。虚空偌大，准讲互你尿会出来。啊，风互你白会掉，风敢白会掉，应该是未啦。这是种个比喻哦。不过呢，准讲即几项拢总互你尺度会出来，尿会出来，水啉会了。不过你有那无法度，通个讲出佛的功德偌大。安尼你个想佛的功德偌大？不如度尽无量众生啊！啊，你甲想看卖啊？吼、哦，所以值得咱赞叹。那么第三就是要甲咱讲咧，就讲咱记着佛的时阵，互相合掌起敬心，会记着先说念迄个赞句，吼、哦，念迄个赞句了后呢，这个叫赞叹诸佛的功德啊！赞叹呢，有哪会当得到无量功德？那么来哦，以前嘛，搁再讲第三点。第三点就是供修供养，按照供修供养就是讲见到佛修福的正行，哦，是见佛修福的正行，按照叫做供修供养。即个我来甲咱说明一下哈，就是学佛，咱今仔日学佛，上界圆满要达到真正究竟圆满，就是啥？就福慧具彰嘛，听好无？所以佛陀叫做福慧两足尊。今仔日你要大家好为故障，安尼才会当成就无上正定正觉佛道哦。到第一爱有智慧，第二一定爱度众生，这个叫做福慧双修。哦，但是咱今仔日福慧还未具足的进程，会记真吼，一定爱供养三宝，听好无？今仔日我那个供养三宝，恁敢知？我等下讲互恁听，你就知影。一定爱供养三宝，第一，有哪爱供养爸母？迄个是修福啊，供养三宝也是修福，供养父母也是修福，供养师长啊，甲供养众生，听好无？我今仔日有两项，第一，我供养三宝，我对佛宝，我就是有个供养，所以我今仔按照佛的意愿，我出来说法，听好吼？我嘛是个供养法宝哦，因为佛陀讲的这个法，一定要普遍和天下的众生知影。我今仔顺到这佛法这个弘扬，安尼我就直接供养法宝。第三，我伫供养净宝，即、这个也是要甲讲菩萨经，因为一切无二三的意思也是安尼，我含佛陀意思拢相像。那么今仔日我嘛照安尼做，所以我今仔日就直接供养三宝。那么今仔日我嘛是供养我的师长，对我的师长，什么人恁知影嘛？圣云长老嘛，吼，伊在生就是个方法啦。我按照伊的志气，我照安尼做，这个就是我供养师长，安听好无？伊做未完的，我继续做。我若按照伊的意思，因为伊有甲鼓励，一定要发菩提心，行菩萨道。吼、哦，啊，伊一生也是安尼，我嘛照伊的意思啊。安尼就是我那个供养师长。啊，第四，我个供养众生，诸位恁就是，我也是，啊，我嘛个供养诸位，我给他说法。哦，诸位，那么大家修法发菩提心，实际讲我嘛是个供养诸位，因为恁大家是未来佛，听无？我嘛是个供养佛啦，供养恁未来佛啦。因为三世一切佛吼，那么你有分啊，我有分，听无？所以我今日说法就是个供养诸位啊。
要讲众生也可以说，要讲诸位未来佛嘛可以说啊。安听吼？所以今仔日若是叫弘法利生的话啦，等于供养三宝、供养父母、供养师长、供养众生安尼。但是诸位呢，恁要安怎样做？那么我已经表示我的做法了嘛哈。所以恁有哪爱供养三宝？会记住咯。恁尽恁所能应该供养，尽恁的本分供养。不，恁对爸母爱供养，听无？爸母养育因嘛，啊，师长有教育的因。今仔日咱过去拢唔捌的啊，啊来这所在慢慢学，慢慢学就慢嘛。这个就是教养因，父母是有养养，一个教育因，教养的因，饲咱大汉的因。所以咱之前有甲咱讲过，咱细汉爸母甲咱饲。听吼，那么爸母老啊，咱甲饲，这是天经地义啦。听无？无迄个讲时代人甲咱饲是义务，啊，咱义务无要行人，安尼袂使只。安听吼？啊，你唔知道对爸母安怎是唔知啊？你若无要强讲爸母吼，伊叫做不孝囝嘛。听无？不孝囝，不孝爸母，就是等于无天无地啊，安就不对啦。吼、哦，那么嘛爱强讲师长。这在恁立场是爱安尼做，听无？袂使讲咱咧读册，吼、哦，啊，都有来人师傅就欢喜啊。但是会记真，爱供养师长，这是真正的代志。但是最好重要就是恁去度人，来听经闻道，啊，恁落去实在修，安尼较无辜负啦，听吼、哦，较无辜负。那么这个供养三宝啦，吼、哦，就是啥货呢？就是敬典。捌无敬典敢知影？尊敬的敬啦，就是布政敬典。那么供养爸母甲供养师长呢，就是布政因典啦，因会的因哈。那么供养众生就是啥呢？就是布政，就是这个地典。安听哦，所以这三典就是正福哦，会记住咯。譬如讲敬典啦、啊、因典啦、啊，还是讲这个地典。这三项咱也那是无正做哦，将来都无好，将来无好，咱的佛法哦，较徛袂掉。因为我有真侪经验过哦，安怎经验过吼、哦？这三点吼、哦，我安尼甲看，哦，第一就是敬典嘛吼。第二是因典，第三叫做彼典，这个典哈，就是差不多一块田，予咱做耕作。这块田你若唔耕作哈，我跟你讲，你真紧就含三宝脱节了。我无骗，因为我经验真侪人拢安尼啊。经验真侪人，家己拢直直到尾拢疏远去，真正哦。第一，你对师长袂使无敬啊，无敬重真，真正啊，袂使是啦，袂使无啊。甲咱教育，甲咱皈依，甲咱完成啊，互咱会当将来解脱啦。第二，这个爸母因师长因，袂使无一啦。你们的立场是应该这么做，我的立场我已经表达了。我立场我表示了嘛，对不对？我把你们当作佛啦，也把你们当作众生、哦、因为你们阿哥还没解了解，我就把你们当作众生，我把你们教育。但是你们还是未来佛，我把你们教育，今天还没成佛的信心一定要听。那么这个比点就说，众生没解了解，要怎样把它读起来，这个叫做比点，有自卑心和不可嘛。但是咱注意这三点一定要注意，嗯，那无经文啦、啊，根源噶，过去头个根源是不是？是不是安尼讲？你若无去种植哦，你迄个福田袂起来哦，真正袂起来，真紧就含三宝脱离去啊！哦，所以较去讲供养为一切善德的基础，会记住吼，供养，哈、哦。那么那是对师长叫做供养啦，供养，安怎样？不是供养啦。啊，那对下叫做布施，
啊，应该一句爱破音啦，共用重书重用安尼吼。那么来下面，他个讲清转法轮，啊加清佛祖舍，哦，清佛转法轮呐，啊加清佛祖舍。那么今下面又讲，只顾讲将梵王请佛说法，啊阿难无请佛住世安尼。那么这个是什么意思哈？这个是讲，因为这个是释迦佛的相反，哦，啊他因循到一切佛法的。那么这个清转法轮是安怎讲呢？咱即马来了解一下哈。清转法轮就讲请佛陀说法，因为迄个转法轮哈，就是说法的意思。上转法轮，啊、哦，法轮就是说法咯。那么因为这个佛陀哈、哦，佛陀本尊的叫佛陀，因为有觉，咱众生是迷，啊，佛陀已经觉，觉讲这个要安怎样生死涅槃，卖个有生死，学伊会当将来不生不灭。所以佛陀本身有正知正见。那么既然有政治政见的性质的教育下，他给我们教育，我们才会让众生解脱，所以一定要请佛为众生转法轮，这样佛弟子一定要这样。但是佛陀如果没有在世呢，那么就请啥呢？请佛的弟子说法，佛的弟子有政治政见的佛弟子思想说法，这样才对。因为安怎样呢？总是今仔日佛陀未当讲话啊，那么咱来请佛的佛弟子、正信弟子有说法本事的佛弟子来去说法安尼。哦，这个叫做清转法轮哦。那么第七叫做清佛祖舍，那叫做清佛祖舍，因为佛陀那祖舍哦，真正叫做佛祖舍的时间，伊降生伫人间哦，会当为众生说法安尼。啊，这个佛法，吼、哦，啊，才会当给众生作为未来修行解脱的一个正理。所以佛陀那注释是上要紧的代志，安怎样吼？这个佛法都无法度啊。那么咱会当讲，请弥勒佛较紧降生人间。这个咱我会当请弥勒佛较紧降生人间。所以佛陀爱佛弟子哦，爱思想作愿。安怎做完讲愿我佛慈悲啊，正法用功，正法较紧阁卷起来，吼、哦、啊，看会当普照大地众生，互众生阁在重建光明，较未阁在坠落三途啊，受无量苦。安怎样吼？这个叫做请佛助舍。但是今来这为什么开始讲着梵王请佛说法，阿难无请佛呢？这个就是当初佛陀已经开悟正道啊，那么这大梵天王较请佛说法安尼，这个过程当中有安尼。那么阿难是安怎无请佛住世呢？因为阿难是安尼啦吼，佛陀要涅槃的时阵，阿难在哭。那么另外一个阿罗汉，他讲你搁哭有啥物路用呢？你是佛陀的第二弟子啊，你唔着去请佛。像讲佛陀，你若是涅槃了后，有一个问题要安怎样处理，哦，安尼唔较对，而且你阵等下考要创啥，所以阿兰较阵去请佛。请佛呢，我真简单讲几点。伊第一就讲，佛陀你若是涅槃了，我甲你记的经典要予众生信心。第一句要讲啥物话？安尼佛陀较讲如是我闻嘛，安听吼，哦，这个。那么第二，伊讲啊，那是修道内底这团体呢，然后那迄个搞怪的人要安怎样？有无？每一个团体拢有哦，搞怪的人要哪？伊讲灭病，卖插伊安尼，互伊家己出去，听好无？卖插伊就好啊啦。啊，所以我将我那猜出一步啦哈，因为道场内底拢有一挂夹夹滚的人啦，是非啦，安尼话无的，我就卖插伊安尼。哦，有的讲卖插伊啊。安听吼，那么第三点你讲佛陀，啊，你唔着在世的时阵，阮是以你做师父啊。但是你若往生，你若是涅槃了，阮要用啥物人做师父？伊讲以婆罗提摩尼啦，以戒律做师父。安听吼，
啊，即马有个人拢不注重戒律，等于无舒服，所以戒律做舒服安尼。所以一寡人拢不注重戒律嘛，讲方便就好啦，随缘就好啊。迄个都破戒嘛，破戒精啦，吼，安听，迄个等于无舒服啊。所以绝对袂使违背戒律，那违背戒律等于违背舒服的，违背咱世尊的这种戒律命安尼，袂使就。大家一定爱五戒，吼、哦！啊，阮出家人一定爱有250戒，迄种佛陀定的嘛。啊，你若唔修戒，等于着佛陀无认定你是徒弟啊。啊，了解无？所以大家五戒啦，啊，甲十善戒，吼、哦！啊，阮嘛爱注意十善戒，啊，甲菩萨三珠戒。啊，若戒无要注意，等于佛陀无认定你就是佛的弟子。所以我对戒有甲咱讲啊真详细嘛，吼、哦！安尼，即个第三呢？请佛转法轮的，请佛注释啊！到阿难讲佛陀，你若涅槃了，阮弟子要用啥物人做师父，以戒为师安尼。所以唔可去讲无请佛注释，吼、哦！干来请讲佛陀涅槃了，阮要安怎样呢？好，咱休息10分钟，好、哦，弥勒尊好，好、哦。